复习看这边啦，河里面有一艘船，河里面有一艘船，我请问你了，这艘船呢没有别的地方跑，它只能往上，要不然就是往下啊，所以它只有两种情况，一个叫顺流，一个叫逆流。那我请问你了，哪时候快？顺流。为什么顺流快？因为顺流的时候，它马达自己会转，自己会动，有自己的速度，听得懂吗？它不用人家帮的时候，它就自己会走，会自己会动啦，就自己会跑，懂不懂？所以它有自己的速度，听得懂？可是水在后面帮它，所以它会变快。所以记起来，顺流是加水，会不会？那逆流的时候呢？船减水，因为它一直它要往上走，可是水一直冲下来，挡它，把它推回去，听得懂哈？所以它的速度就变慢了。所以顺流、逆流、顺流、逆流，熟还是不熟？熟哈。好，再来，船呢？顺加逆。除以2，水呢？顺减逆除以2，熟吗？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是加？为什么是减？为什么是加？为什么是减？干嘛除2？干嘛除2？为什么这里加这里减？这干嘛除以2？干嘛除以2？船嘛，你想一下嘛，这里一颗苹果，这里有一颗苹果，那底呢？我把这里咬一口呢，然后吐来这边这个盘子，所以我把两个盘子再合起来，那这里多咬了一口，是不是就补回去了？我多咬的这一口，我多一口是不是从你这边咬过来的？所以我就补回去嘛。那补回去，你是不是就是完整的船了？懂还是不懂？懂还是不懂？听得懂哦？你这里加嘛。这里加了水，可是这里，所以当你们结合在一起的时候，你虽然加了水变快了，可是这里减了水变慢了。那当你们两个结合的时候，我加的不就是给你补回去？会不会了？所以当你加起来就变成是谁的了？船的，而且是几个？2个，会不会了？所以要除以什么？懂还是不懂？为什么？这颗苹果咬一口，这个盘子，这里一个盘子，这一个盘子这里放一颗，跟这里两边都放一样大的苹果我这里咬一口吐过来我现在只是把这一口再咬回去而已所以我是再把它补回去所以是变成2颗苹果了，听得懂吗？所以其实就只2颗苹果嘛，所以还要除以2，会不会了？会不会这里，所以呢，怎么算？顺加逆这里呢？懂还是不懂？会后，好，来试试看这里。为什么加水？水在帮他嘛，水在帮他，听得懂？所以船加水这里。对，那这里呢？确定会了，确定会了。好，看这边，这是船自己跑的，1小时跑的，可是水又帮他推了一小段，所以这是水帮他推的，所以他1小时时速1小时走这么远，有靠他自己走的，也有水帮他推一段的，所以这里是顺，会不会了？会那逆流的时候呢？看这边了。逆流的时候，船很努力的自己走，可是水一直在扯它后腿，一直在挡它，所以呢，水呢把它挡回去嘛，让它变慢了嘛。所以呢，逆流在
这里是船，这里是水。你们在看啊？船自己跑，没有水在帮他害他的时候，他不管在哪里都跑一样远，跑一样远，不管水帮他还是害他，他都跑一样远。啊，只是这里水帮他了，所以又帮他推一小段路了，听得懂？那这里就是水把他推回去了，害他了，听得懂？啊，所以顺流的时候变这么多了，逆流的时候变这么少了，懂还是不懂？懂还是不懂？哪里是顺？这里哦，这里哦，这里，谁走的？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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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会不会？会不会？懂意思吗？懂好，那你看这边，来比一下哦，注意看咯，注意看咯，来顺这么多，逆只有在这里。那你对齐一下，你比一下，相减就是相比嘛。那比完之后，你会发现多出来的地方就是哪里？几个水？2个水嘛。会不会了？会不会了？一个水帮你，一个水害你啊，所以你们的差就是差2个水啦。所以当你们相减的时候，就是差别2个水啦。一个水在帮你，一个水在害你。水帮你走一段，那一个水把你推回去一段。啊，是不是差2段？懂不懂？差2段懂不懂？所以你还要再除以2，懂不懂？所以这里，这里，这里，对，好，翻到这边，空白的。写10遍。快，去。鬼叫的，你是动物园出来啊？你以后可以去那个你以后可以去那个上班啊，每天可以吹冷气，然后又受人欢迎。当那个假的动物。对，你就穿着企鹅装啊，然后就在动物园那个企鹅馆里面。我可以吹鸡叫。对啊，企鹅是鸟吗？是鸟类。它是鸟类哦，它是不会飞的鸟。它是被退化而已。对，它是鸟类。最长的线是什么线？光线。哎，光线。光线。跟你讲，你有没有听过一个成语叫祸从口出？你现在爱讲话，亲你哦。叫你写就是要你专心去记它，你在计较那个几遍干嘛？啊，你现在不记好，以后要从头教，那才叫麻烦，好不好？你花的时间要花2、3倍。刚开始的时候，很多东西很多观念，你一开始就把它搞懂记熟，后面计算你自然而然就会快又会熟了。一开始辛苦一点，你后面才会轻松啦。奇怪，叫你做的事情都在斤斤计较，那你去医生开的药，你为什么不跟医生讲说，医生我可不可以吃半颗？奇怪，在帮你就做就好了，想那么多干嘛？很多事情你们根本都还不到那个时候判断，人家帮你就尽量做。你是背熟的还是懂的？背熟的。
我方法教你背的时候，我一定会先教你懂了之后才背哦。那一个水在帮他，一个水在害他嘛。啊，所以帮他的时候他就走得远嘛。接下来了，来看第4页，第5题，有倍数的句子要做什么事情？有倍数的句子做什么事情？倍数前先画，对，再来。我再跟你讲一次，你在算数学10题有8题半都会出现倍数，所以倍数很重要很重要。所以接下来有倍数出现的时候，你要做的事情，第一件事情，倍数前什么？对，倍数前先画，要不然呢，倍数前当 S。要不然呢，倍数前当1份。好，那当1份的目的是要找别人几份来比一比，有没有在听？有没有在听啊？我是你的2倍，那请问你如果是10块，那我不就是20？那比一比，那不就是20比10？那比可以一起乘一起除，叠一叠，所以2比1啊，你就直接把它当1嘛。那我不就是什么？你1份的钱，我就是2份，那不就是2比1？会不会了？所以倍数前当1份，那找别人几份就排出来比一比，懂不懂？懂不懂？所以呢，当1份的时候是要什么？比一比。再来，还有一个，这个你们一定不会。倍数前先画，倍数前先画，倍数前先画，那2倍就画2遍，3倍就画3遍，4倍画4遍。倍数前先画，倍数前先画，要不然就是倍数前当 S， 要不然就是倍数前当1份。还有一个忘了。勇敢讲，不用怕，你敢讲我就不会，我就给你机会。不是画那个等于。对，放在箭头上面，因为它是一个算法嘛。哪一个字看不懂？哈？数学的数。再来看第5题了，开始做题目了。好，有一艘船，每小时的速度就是每小时走多远，叫每小时的速度。每小时的速度。好，顺流是逆流的3倍，出现倍数咯。现在顺流8小时可以行驶144公里，8小时144公里是一起发生的。我花8小时走了144公里，我走了144公里花了8小时，那我就可以从我花的时间跟走的这么远的路去找出每1小时啊，每1小时限制每1小时走的那个就叫做速度，时速啦。
听得懂听不懂？啊，我请问你还记不记得速度怎么算？距离除以时间就是速度，真的还记得？啊，所以除以时间就去找，除小时就是找每1小时，除1分钟，除分钟就是去找每1分钟走的路，除秒钟就是找每1秒钟走的路，懂不懂？啊，限制时间走的路那个就叫做速度，懂不懂？懂哈？那我现在请问你，那现在走了？啊，走了8小时啊，恭喜你了，你可以算出速度了，而且是小时的，听得懂？啊，那我请问你了，这个时候它是顺流还是逆流？顺流，顺流哦。啊，所以顺流的速度你除完之后是多少？多少？啊，我问你，那顺流的时候是快还是慢？水帮他还是害他？啊，所以呢，是靠他自己船自己在走吗？不是啊，所以顺流的速度是船加水啊，结合完啊，啊，结合完之后每小时可以跑多少？18，会不会了？那我再请问你了，那船是水？哎，不是哦，他这里讲什么？啊，那我请问你了，这是谁的？这是顺流的啊，啊，顺流是逆流的3倍，那我请问你，你算逆流呢？要除以3嘛，啊，所以呢，逆流就是也不用写船加，要写顺啊，所以这里等于6。啊，那我问你了，有顺跟逆，你会不会找船跟水了？船怎么算？顺加逆除以2，那水呢？除以2啊，所以呢？12跟6收工，船自己走12，水帮他再推6公里，所以加起来就18公里了。啊，18公里8小时就可以走144了。好啊，所以这个倍数注意看了，的3倍是谁的？3倍是谁的？啊，你就看谁的前面就是那个名称就是主人嘛，我的笔、你的笔、他的笔，那个的前面不就是人，就是主人啊？我的笔、你的笔、小明的笔啊，所以的前面不就是人主角吗？会不会了？啊，所以的前面是谁？啊，所以这3倍是谁在用？谁在乘？对啊，所以你把逆流去乘以3，就是谁的了？啊，所以返回来嘞？啊，所以才会有这个地方，懂不懂了？懂了吼。好，再来，来，请问你了，顺流速度可以怎么算？2个方法。顺流的速度怎么算？有2个方法。顺流，1小时可以跑多远？1小时可以跑多远？时速，规定1小时可以跑多远？有2个方法可以看出来，算出来。一个是船加水，还有一个船加水啊，船自己跑加上水帮它推哪一段呢？对，距离除以时间，所以有2个方法哦。一个用三角形，一个用三角形，距离除以时间，就找出来1小时跑多远。啊，这1小时跑多远是靠他自己跑，还有水推他一把，懂不懂？所以也可以船加水，也可以距离除以时间，2种，懂不懂？懂吼？好，再看
第5页。来，先看题目，来，我念题目咯，先念题目咯。有一条河，河上面有2个城市，2个城市离多远？216公里，好远哦。216大概是从这里到，从台北到台南了。对，很远，因为你到高雄是300多公里啊，不止到台南，只是大概到嘉义而已，很远哦。好，再来，好，216公里，这从台北到台南跟从台中到厦门，到大陆厦门是一样远的，只是没有河，没有路而已，要不然是一样远的。我们跟大陆其实是很近的，才200多公里而已。对啊，我们南投跟大陆只差200多公里而已。对啊，你感觉会很遥远，其实很近。好，再来，看咯，可以啊。你自己有时候会冷，说自己多带一件外套。再来，我要继续念的啦。船靠自己，每小时是走多远？每小时走15公里，每小时15公里。啊，水呢可以帮它推一小段，每小时推一小段几公里？3公里。那请问你了，这艘船往返2个城市，往返2个字圈起来。啊，去回来啊，如果去是顺流，那回来就是逆流。那如果去是逆流，那回来就是啊，所以不管去是什么，回来是什么，一定有一个是顺流，一个是逆流。所以画2个三角形，画2个三角形。你一层为什么画2个？有顺跟逆，因为有2种走法，听得懂？懂吼？有2个速度啦，顺流的速度比逆流的速度快嘛，水帮它快嘛，啊，所以有两种速度，你就画2个三角形，所以一个写顺，一个写逆，一个写顺，一个写逆。那顺的时候速度多快？船加水，逆流的时候的速度是船减水。好，再来，有船有水吗？有。船多少？15。自己走15，水帮它，所以每小时可以走。啊，逆流呢？15减3，所以等于12。好了吗？啊，再来嘞，看一下还有哪个数字没用？啊，距离怎样？啊，你216，我嘞？因为去跟回来走同一条路嘛，会不会？所以都是216。啊，所以恭喜你了，知道了，算，知道了，算。去几小时？12，那就除以12等于18，所以总共花了30个小时收工，难吗？难不难？用走的都比坐船快。再来，好了没啦？再来，第2题又来了。船在120公里的河里面走来走去，往上走的时候花10小时，往下走的时候是花6小时。那请问你，那这艘船顺流速度多少？逆流速度多少？水在进水中的速度是多少？水流速度是多少？别想了啦，只要看到船在河上走的话，只有2种走法，一个叫顺流，一个叫逆流啦。所以你只要看到船、看到河、看到什么水，它一定就是在水里面走来走去，只有2种走法，一个叫顺流，一个叫逆流。所以画2个三角形。
画2个三角形。好，在多长的河流里面走来走去？120，所以呢，120公里放上去。再来，往上走花10小时，往上走花10小时，10小时走完120公里，这条河120，这条河120公里，我往上走花10小时，10小时放在哪一边？对，放在逆这边。恭喜你了，知道算。120除以10，所以等于12。那12是什么东西？逆流的速度。对，是水害了它之后，它还能跑这么远。没错，逆流速度。那边你也会啦。这里呢？花6小时，所以每小时可以走，每小时可以走20公里。好，所以这个是顺流恭喜你了。这是水帮他的时候，他1小时走这么多；水害了他之后，1小时走这么少。所以这个是顺流，这个是逆流。那船呢？船怎么算？对啊，顺加逆除以2。水呢？对，所以算出来，一个16，一个4。所以船自己走就可以走16公里了。如果水又帮他，又多走了4公里了。好，4个答案抽出来，来写重点。一边看题目就要一边把东西放好哦，一边看题目要把东西放好。好，放好之后你就知道可以算哪里了。看咯，来写重点。船在河里面走，2种走法。对，顺流逆流。好，船在河里面走只有2种走法，一种叫顺流，水帮它；一种叫逆流，水害它。好了吗？好了哈。好，所以再来这上去，再来这，所以这里是水帮它，所以叫船加水。再来这里是，对，船减水，船自己走，水又把它推回去。好。好，这个位置写上去，走的时间。好，那这里呢？距离，对，走的距离，走的长度。好，来跟我讲哪里会一样？对，这里写上去，一样。所以记起来哦，来回走，走过去，走回来，走过去，走回来，走同一条路。因为河就是那一条嘛，河不会变嘛，听得懂了？所以只要是来回走，往返，来回走都是走同一条路，听得懂？好，再来，那请问你呢？这里花的时间呢？同一条路嘛，这里水帮他走一小段嘛，水在帮他嘛。所以你花的时间怎样？水花的时间怎样？为什么少？对，水在帮他走啊，水会帮他走一小段啊，他自己走一小段，然后水又推他，帮他推一小段，所以他当然走得快啊，所以走得快花的时间就比较少，会不会了？这里花的时间就会比较多。会不会了？好，写上去。再来呢？这船跟船呢？这2个呢？一样。这里的水跟水呢？一样。只是差别在哪里？一个水
一个水在帮他，一个水在害他，会不会了？帮他就会快，速度快，速度快就时间花的少，会不会了？再来，好，翻几个地方一样，来回走的路，来回走的路一样，来回走的路一样，距离一样，来回走的路一样，懂不懂？再来呢？船的马力是固定的啊，懂不懂？船的马力是固定的，所以船的速度一样。还有水，还有来回走的路一样，船、水，来回走的路，来回走的路，会不会了？可以吗？可以哈。好，再看第几？第6页，第3题，来先看 A 到 B。A 到 B 逆流而上，逆流而上，逆流圈起来，27小时，所以赶快画一个三角形放了。好，你知道一个东西了嘛？逆流而上27小时，所以你知道一个位置，赶快放。画好三角形放好了没？一样吗？画几小时？好，写上。好，再来继续看了。船在进水中的时速，什么？这句话什么意思？对，安静的水，安静的水意思就是水没有帮他，也没有害他。那怎么还会动？那是船自己的，船自己走的，懂不懂？懂哈？所以船进水的时速，那个就指船速啦，船自己的啦。所以船自己是多少？啊，水嘞？那恭喜你啊，有船有水可以算什么了？有船跟水的可以算什么？顺流跟逆流了，会不会了？啊，所以这里是逆流啊，所以这里要船减水，所以多少？对，只有走16而已，每小时走16公里。原本可以走23，可是被水挡回去了。好啊，所以恭喜你啦，可以找什么了？对呀，所以这里多少？你们算那么快啊？27乘以16等于400。好，所以找到走的这段路了。啊，现在问的是什么？B 回到 A，B 回到 A 在做什么事情？对 ，B 回到 A 叫顺流。又恭喜你了。1小时走多少？1小时走多少？对，23加7。再来嘞。对，距离一样，所以再把它拉过来，画箭头。所以恭喜你了，几小时？14.4小时收工。哪里不懂？有没有一边看题目一边放？会不会一边看题目一边放了？会哈啊，有船有水你就可以找，有船跟水你就可以找。顺跟逆，有船跟水就可以找顺跟逆，会不会了？再来，来回走，来回走是走同一条路，所以要拿过来用，会不会了？会了。好，再看下一题，题目看他说什么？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的汽船上行于176公里的河当中，需要11个小时。那回来呢？那下行回来的时候呢，要几小时？
读题目。每小时30公里，每小时30公里的汽船上，每小时30公里，每小时30公里，这是顺流还是逆流，还是船的，还是水的？到底是什么的？这是什么的？每小时30公里是谁在走？是船自己在走，还是水自己在走？还是船加水，还是船减水？然后呢？往上走，上行就是往上走嘛，那往上走就是逆流啊。逆流走多远的路？至少这里会放吧，176你会放吧？写上去，走176公里。这里写30，对不对？为什么不对？船，这是船自己走的，可是它逆流而上的时候，水会把它冲下来嘛，退回去嘛，所以会变得少走嘛，所以还要再减掉水的，懂不懂？每小时30公里是船自己走的，可是你没有考虑到水啊，水会把它推回去啊，会不会了？结果呢？几小时？恭喜你，11小时走完。有这两个位置嘞。所以每小时走的是16。所以这里就是14。好，奇怪了，船30为什么会变16？因为水把它推回去嘛，让它少走了嘛，会不会了？所以每小时只有走16。30变16，30变16是被水推回去了。所以16走11个小时就走完多少？176，会不会了？再来呢？恭喜你了。那现在回来呢？是不是顺流了？再来嘞？对，来回走同一条路。再来嘞？对，船加水，所以变成所以几小时？几小时？对，4小时。收工。什么问题？跑出什么？跑出14，因为14在这里啊。如果其他人不要吵，仔细听人家问的题目来，我求你了。如果你没有考虑到水是帮他害他，我问你，船自己可以走多少？每小时走30，他走了几小时？那你这样乘起来，他走多少？330，可是整条路有11小时是走完330吗？不是啊，那表示这里是不是这里？所以我注意看这边了，如果你没有考虑到水帮他还是害他，如果你没有考虑到，你没有想到的时候，水帮他还是害他，都不管他的时候，我问你，船自己是每小时走30公里，船自己每小时走30公里哦，那他走了11小时，总共走多少？那为什么这里只有176？对呀，这里你要去想，水会把它挡回去啊，推回去啊，听得懂了？所以呢，那我问你，那11小时到底要11小时，每小时要走多少才会办法走完这么多？每小时走多少？16。那我问你呢，那它是被推回去了，被推多少回去？14，那不就找到水的了？